我被投入祭坛烈火那天，萧景渊仿佛听到了一个荒谬的笑话。朕因他顶撞皇后，命他参与祭祀而已，怎么可能被烧死？一旁的大太监跪倒在地：“陛下，我亲眼所见，皇后称天意选中陈妃为祭品，以息天怒。可好在其余已成，灾情得解，恭喜陛下。”他却嗤笑。陈妃其余有成自喜有功，便想装死骗宠。他随手派了锦衣卫去我府上查探。探马回报：“陛下，陈府一切如常，未见白帆，亦无人披麻戴孝。”萧景渊从龙椅上起身：“欺君罔上，这种蠢事都能做得出来？”他一怒之下，将期满的大太监发配皇陵。我的灵魂飘荡在上方，静静地看着这一幕。皇上，若发现我的棺椁，你会不会后悔落泪呢？我与皇后苏云长的恩怨始于家族之争，她乃镇北将军独女，而我父亲是主和止戈的国师。朝堂之上，将军主战，父亲主和，本是政敌。那年宫宴，苏云长一身戎装舞剑，英姿飒爽，赢得满堂喝彩。堂下不乏王子皇孙对他表示青睐，有意联姻。可他的目光却独落在了坐在萧景渊下手的我身上。众目睽睽之下，萧景渊将一颗贡品荔枝细致地包好，轻轻放入我的口中。我看到了他眼中一闪而过的嫉恨，我并不放在心上。当时文武大臣皆知，萧太子品貌出众，仰慕者万计，然独爱陈太师之千金一人。转折点发生在北境狼烟起，匈奴大举南下，连破3城，边关告急的文书如雪片般飞入京城。镇北将军与其长子及苏云长的父兄临危受命，率军出征。那一战杀得尸横遍野，血流成河。苏老将军身先士卒，血战3日，最终力竭而亡，以身殉国。苏家兄长亦身负重伤，拼死夺回失地，方才稳住战线。消息传回，举国皆悲。金銮殿上，先帝手持染血的战报，老泪纵横。苏家满门忠烈，为国捐躯，实乃国之柱石。传朕旨意，抚恤备之，哀荣备至。满朝文武无不动容。就在苏家灵柩归京那日，先帝于朝堂之上，当众颁下第2道圣旨，声音沉痛而决绝。镇北将军为国尽忠，其女苏云长贤良刚毅，颇有父风。今特册立为太子正妃，以慰忠魂，以安天下将士之心。此旨传回陈府的那一刻，我全身的血液一下子凉了下来。先帝圣旨，再无回转余地。父亲下朝归来，官袍未退，便独自在书房静坐良久。我推门进去时，只见他仿佛一夕之间苍老了10岁。晚意，苏家以血染就丹书铁券，从今往后，这朝堂，我们陈家恐有一劫。当夜，萧景渊避开所有耳目，来到陈府。他紧紧攥着我的手，眼中满是坚定。晚意，你信我？正妃之位是父皇对忠烈的抚慰，是给天下人看的。它只是一个名分，一个位置而已。我的心永远都只在你一人身上，此心天地可见，绝不负你。我望着他信誓旦旦的模样，心里好受不少。我信青梅竹马的情谊足以抵万难。然而先帝的意图再明显不过，他明令萧景渊必须亲自关心苏云长的起居，携他出席各种祭祀庆典，在世人面前塑造太子与太子妃琴瑟和鸣的景象。我听到越来越多关于他们的消息，太子赞太子妃性情爽朗，不似寻常闺阁女子扭捏；太子妃陪伴太子狩猎，骑射精湛，堪称佳偶天成。先帝驾崩，萧景渊顺理成章登基为帝，苏云长亦从太子正妃被册封为母仪天下的皇后，入主中宫，而我则被他力排众议，册为陈妃，想半负皇后一仗，荣宠依旧，却也成了皇后眼中最尖锐的那根刺。没过多久，苏云长就向我出招，他病了，病得突如其来，病势汹汹。前几日还能在教场陪萧景渊挽弓射箭的人，卧床不起，面色苍白如纸。更离奇的是，太医院众太医轮番诊脉，皆蹙眉摇头，说不出个确切病因，只道是邪气入体，郁结于心。隔日朝堂，钦天监官员手持玉户。陛下，臣夜观天象，见中宫星位晦暗，有阴司污秽之气缠绕。近日北地大旱，皇后凤体欠佳，似有关联，需即刻彻查6宫，以正清源。萧景渊眉头紧锁，准奏着内务府与钦天监协同，彻查各宫，不得有误。这场名为清查的风暴，精准地向陈府席卷而来。我的陈妃宫竟然第一个受到清查。领事的太监在我的一个侍女的装匣底层找到了一个桐木小人，小人身上赫然写着苏云长的生辰8字，周身扎满了密密麻麻的银针，在日光下闪烁着不祥的光芒。萧景渊闻讯匆匆赶来我的宫殿时，脸色阴沉的能滴出水来。陛下，这是构陷！我扑上前抓住他衣袖，那宫女前日刚因偷窃被罚。够了！他猛地甩开我，眼中怒火灼人。北境大旱，边关战事吃紧，你还在争风吃醋？他一把抓起木偶，用力摔到我身边。你知道自己在干什么吗？不是儿戏，是祸乱宫闱，是动摇国本。
萧景渊的眼神里满是失望，像一根根针扎在我心上。他走出我的寝宫，当着众人面宣布：陈妃言行失察，德性有亏，即日起于祭坛祈雨，静思己过。或许在他自己看来，这已是念及旧情的宽宥。可自诩圣明之君的他哪能想到，自己的每一步都在苏云长计算之内。萧景渊那道祈雨赎罪的旨意下达后不过3日，苏云长竟奇迹般的康复了。朝中之人甚至归功于将罪魁祸首的我揪了出来。苏云长不计前嫌地向萧景渊请命，和我一起祈雨。萧景渊当即被这份深明大义打动，毫不犹豫地准奏。祈雨之日，祭坛高筑，旌旗招展，文武百官按品阶立于台下，无数百姓远远围观。我身着素服，跪在祭坛中央，身侧正是凤冠霞帔、妆容精致的苏云长。钟鼓齐鸣，庄严肃穆的氛围中，他忽然侧过身，假借搀扶，冰凉的手指死死扣住我的手腕，指甲几乎要掐进我的肉里。我大惊欲挣脱，他却越抓越紧，并用藏在袖中的金簪飞快地在自己的小臂上划出几道血痕。紧接着，他踉跄着向后倒去，发出一声凄厉的哭喊：“陈妃被邪神上身了，快来人！”这一切发生的太过突然，我还没反应过来，钦天监官员立刻高呼：“祭祀不成，触怒天神了！”早已安排在附近的侍卫如狼似虎地冲上祭坛，不由分说便将我死死压住。我拼命大喊：“放肆！”钦天监官员走到我面前，重重地扇了我一巴掌。陈妃陈氏亵渎神灵，罪无可赦，既是天意示警，便按天意处置，以儆效尤。我被粗暴地拖向祭坛中央那高高垒起的柴堆，粗粝的麻绳将我与冰凉的木柱紧紧捆缚。火焰腾起，灼热的气浪朝我面部席卷而来。皇后不可！陈妃乃国之重臣之女，几位与家父关系好的老臣冲出队列。苏家的亲兵立即拔刀横在他们面前，雪亮的刀刃映着火光。他抚着臂上血痕，声音带着虚假的悲悯：“诸位大人是要违抗天意吗？”父亲今晨被紧急军报知去边关后勤，萧景渊正在百里外巡视旱情。原来这就是我的死局。我被无情地扔进熊熊大火，火焰如毒蛇缠绕全身，每一寸肌肤都像被刀割一般。或许是上天真的是怜悯，我死后天流瀑，雨断魂，下了一场好大的雨。大雨连下了3日，解了北地旱情，朝野上下皆视为吉兆。萧景渊大喜过望，认为我是将功抵过，他派人私下给我递信，让我进宫觐见。我苦笑，一个死人觐见不吓死他。他送到府上的信无人敢拆，都怕是苏云长的什么诡计。看来这次气性是真不小。萧景渊揉了揉眉心，对身旁的苏云长无奈道：“罢了，朕亲自去陈府一趟，看看他究竟要闹到几时。你也同去，给他个台阶下。”苏云长眼底闪过一丝慌乱，随即温顺应是。帝后銮驾亲临陈府，府门紧闭，并无迎接之意。萧景渊心中不悦，命内侍叩门良久。我的父亲才衣衫素净，神色憔悴地开门迎驾。我跟随而至，见此情景，心中不免苦涩。臣参见陛下、皇后娘娘。父亲跪地行礼，声音沙哑。萧景渊踏入府中，眉头紧锁，庭院萧瑟，一派冷清，像是刚经历什么打击似的。萧景渊环视一周，沉声道：“你女儿呢？朕与皇后亲自前来，她还不肯出来见驾吗？”父亲伏在地上，顿了一下，回陛下，小女她。苏云长见状，立刻上前：“国师大人，妹妹若还在生本宫的气，本宫亲自向她道歉便是。她这般避而不见，岂不是让陛下为难？”父亲猛地抬头，眼里闪过一丝愤怒，随后像是下定了什么决心，向萧景渊叩首：“陛下，小女在祭祀之时已被皇后下令烧死。”什么？萧景渊身形一晃，难以置信地盯着他，随后又立刻转头死死盯着苏云长。萧景渊，为我鸣冤陈雪，我在心里祈祷。苏云长闻言，立刻跪倒在地，眼中瞬间涌出泪水。陛下明鉴，臣妾怎么可能做出这种事情？他抬起泪眼，意有所指地看向我父亲。国师大人非要将朝堂之争施加于陛下的后宫。我心中一惊，苏云长太过恶毒，他在暗示我父亲利用女儿假死打击苏家，夺取政权。这可是满门抄斩的罪过。果然，萧景渊的眼神骤然变冷。陈爱卿，敢骗朕，你可知后果？陛下，父亲重重叩首。老臣岂敢拿亲生女儿的性命做开玩笑？小女已经下葬了。下葬？萧景渊冷笑一声，没有朕的旨意，谁准你私自安葬妃嫔？看来你果然心里有鬼。来人！他厉声喝道，去陈妃坟前开棺验尸。朕倒要看看是你二人谁在欺君罔上。陛下，不可啊！父亲闻言，老泪纵横。小女已经去了，不能入土为安，我对不起她已故的母亲啊！萧景渊冷脸转身，根本没有理会我可怜的父亲。圣旨已下，无可转还。御林军即刻出动，
帝后銮驾，文武重臣，连同我那悲痛欲绝的父亲，浩浩荡荡一行人，到了京郊安葬我的那片偏僻山岗。哇！萧景渊牙缝里挤出一个字：冰冷无情。泥土被御林军一悄悄铲开，那具薄棺渐渐显露出来。几个人奋力掀开棺材盖，里面竟然空无一物。我父亲脸色骤变，一下子跌坐在地上。萧景渊龙颜大怒，不顾形象地揪起父亲的衣领。陈明远，你女儿到底去哪了？萧景渊的手指因过度用力而极度发白，关节绷紧的几乎要刺破皮肤。他死死揪着我父亲的衣领，指节深深陷入那件素色官袍的布料之中。空关的景象如同最锋利的冰锥，狠狠刺穿了他原本笃定的认知与权威。那黑洞洞的棺木内部仿佛在无声地嘲笑着他的判断与掌控力。陈明远，你女儿到底去了何处？这句空关你又作何解释？他的声音里混杂着压抑不住的怒火，与一丝连自己都未曾察觉的恐慌。那恐慌源自完全失控的局面，与内心深处不愿承认的某种可能性。我父亲被他拽得踉跄一步，苍老的脸上血色尽失，嘴唇不住地颤抖。他的眼中交织着绝望茫然与被逼至绝境的愤怒与不甘。他无论如何也无法理解，亲眼所见亲手安葬的女儿为何会消失无踪。那日他亲自为女儿整理仪容，亲眼看着棺椁下土的每个细节都历历在目。陛下，老臣敢对天发誓，小女却已葬于此地，绝无虚言。他的声音因激动而嘶哑，手指颤抖地指向那具空荡的棺木。这空棺定是有人暗中做了手脚，意图掩盖真相，构陷老臣于不义。苏云长适时上前，步履轻盈如踏云端，声音带着恰到好处的忧虑与委屈。他微微蹙着眉头，眼波流转间流露出恰到好处的柔弱与无辜。陛下息怒龙体要紧，国师大人痛失爱女，心神恍惚，记错地点情有可原。他话锋一转，目光似有若无地扫过我父亲，带着怜悯却更显诛心。只是国师大人空口无凭，咬定臣妾害了陈妃妹妹，如今关中无人。他轻轻叹息，垂下眼帘，这让臣妾如何自处，让天下人如何看待臣妾？我父亲闻言气得浑身发抖，指着苏云长，声音悲愤，几乎字字泣血。皇后，你颠倒黑白！那日祭坛之上，你假借天意，下令焚烧小女，百官接见。他的胸膛剧烈起伏，老泪在眼眶中打转。如今尸骨无踪，定是你毁尸灭迹。萧景渊猛地甩开我父亲，目光在空关与苏云长之间反复审视，充满怀疑。空关的存在动摇了他的判断，双方的各执一词更令他心烦意乱。够了！他厉声喝断争吵，眼神冰冷扫过噤若寒蝉的文武百官。陈明远，你指认皇后却无实证，空关在此，你亦无法自圆其说。他强压怒气声音，带着不容置疑的威严。朕念你丧女之痛，暂不治罪。传朕旨意，封锁京城四门，严查所有过往行人，车马不得有误。给朕彻底的搜，就算掘地3尺，也要把陈妃给朕找出来，生死都要见人。他的目光最后落在苏云长身上，复杂难辨，带着审视与一丝疏离。皇后此事，朕必会彻查清楚，在真相大白前，你于宫中静思，非诏不得出。搜查旨意一下，整个京城顿时陷入一片肃杀紧张的氛围之中。御林军与锦衣卫倾巢而出，明火执仗地盘查每一条街道与巷弄。沉重的甲胄碰撞声与整齐的脚步声，打破了京城往日的宁静与繁华。搜寻范围从巍峨的官宦府邸到低矮的平民陋巷，无一遗漏。甚至连京中各大寺庙道观也未能幸免，皆被仔细搜查盘问。杂乱的马蹄声、严厉的呵斥声，偶尔夹杂着孩童的惊恐哭喊，不绝于耳。如此紧张高压的状态持续了整整3日，将帝都搅得天翻地覆，人心惶惶。我飘荡在皇宫上空，看着萧景渊在御书房内坐立不安，焦虑万分。他面前堆积如山的奏折，仿佛成了最碍眼的摆设，完全无法静心批阅。时常批阅到一半，便烦躁地将朱笔置于案上，发出沉闷的声响。随即起身走到窗边，望着宫墙之外的方向出神，眉宇紧锁。那空关的景象显然在他心中投下阴影，一丝微弱的希望火苗开始摇曳。苏云长被变相软禁在凤仪宫内，表面看似平静，维持着皇后体面，每日依旧按时焚香抚琴作画，仿佛外界纷扰与他无关。但据他贴身宫女战战兢兢的回报，皇后娘娘夜间时常被噩梦惊醒，醒来后便长久呆坐帐中，目光空洞，白日里亦是食不知味。对着满桌珍馐毫无食欲，眉眼间积聚的阴郁之色一日浓过一日。第4日黎明时分，天色尚未破晓，一层灰蒙蒙的雾气笼罩着巍峨皇城。一个意想不到的人冲破侍卫阻拦，跌撞扑倒在御书房外汉白玉石阶上。他衣衫褴褛，满身尘土，仿佛经历长途跋涉，声音凄厉而沙哑破碎。陛下，老奴陈安冒死求见，有天大冤情，必须禀报陛下啊！萧景渊被这动静惊动，宣他入内。看到跪在殿中那狼狈身影时，瞳孔微缩。陈安，朕记得你已被发配守皇陵，私自回京乃是重罪，你可知晓？
陈公公重重磕头，额头与冰凉金砖相撞，发出沉闷响声，老泪纵横。陛下，老奴自知死罪难逃，但若不能将真相禀明，陛下老奴死不瞑目。他抬起头，浑浊老眼里满是决绝悲愤，仿佛燃着一团不灭的火焰。那日祭坛其余老奴就在现场看得真真切切，绝无半句虚言。是皇后娘娘亲自示意钦天监正使，下令将陈妃娘娘投入烈火之中的啊！恰在此时得到消息的苏云长不顾禁令，匆匆赶来。他的裙摆曳地，发髻微乱，全然没有母仪天下的形象。他恰好听到陈公公这番指控，脸色瞬间煞白如纸，手中丝帕飘然落地。陈公公，你受何人指使，竟敢如此血口喷人，污蔑本宫，该当何罪？陈公公毫不畏惧，迎上苏云长目光，声音嘶哑，却字字铿锵如铁。皇后娘娘，举头三尺有神明，那日您不仅下令放火，还命您贴身侍卫偷偷将火油泼洒柴堆之上，加速燃烧。火起之时，陈妃娘娘的凄厉惨叫，老奴至今夜夜噩梦缠绕啊！萧景渊缓缓从龙椅站起，高大身影，投下沉重阴影，带来巨大压迫感。他目光如冰似雪，紧紧锁住苏云长，声音低沉，带着山雨欲来的危险。皇后陈安曾是朕身边救人侍奉多年，她拼死回京就为说谎，你还有何辩解？此刻便从实招来。苏云长扑通一声跪倒在地，泪水瞬间涌出，顺着苍白脸颊滑落。他身子微微发抖，一副柔弱无助、受了天大委屈的可怜模样。陛下，臣妾冤枉啊！这老奴定是怀恨被贬，或受人收买，故意构陷。他抬起泪眼，楚楚望着萧景渊，那日之事皆是钦天监妄断天意啊！就在殿内气氛凝滞，双方僵持不下，萧景渊眉头紧锁之际，殿外骤然响起一阵极其急促杂乱的马蹄与骏马嘶鸣之声，紧接着是侍卫带着前所未有惊慌的高声通报，打破殿内死寂。报，800里加急军情，边关急报，匈奴大军夜袭溃败。一名传令兵几乎是连滚带爬冲进殿内，他盔甲歪斜，满身血污尘土，嘴唇因干渴急切而裂开血口，双手颤抖，高举染血插羽的紧急军报。陛下，匈奴大军昨夜突然发动袭击，我军措手不及，连失2关。他的声音带着哭腔与极度恐惧，几乎语无伦次，浑身都在发抖。苏将军他自3日前便不知所踪，军中无主，以致惨败溃退啊！萧景渊一把夺过军报，迅速展开阅览，目光急速扫过上面字句。他的脸色随着阅读越来越沉，如同暴风雨前积聚的厚重乌云。握着军报的手指因过度用力而骨节发白，周身散发骇人戾气，整个御书房的温度仿佛都骤然降低，充满了令人窒息的低气压。苏定方，他竟敢在战时擅离职守，他眼里还有没有军法国法？怒吼声震得殿梁上的灰尘似乎都簌簌落下，充满了帝王的震怒。苏云长听到兄长名字，猛地抬头，脸上血色瞬间褪尽，惊惶失声：不可能！陛下，兄长忠勇无双，恪尽职守，绝不会临阵脱逃。闭嘴！萧景渊厉声打断他，眼神冰冷如刀，狠狠刮过他的脸庞。你兄长此刻何在？边关将士的鲜血有一半要算在他临阵脱逃上。他不再看脸色惨白、摇摇欲坠的苏云长，猛地转向殿外，声音淬满寒冰：传令，出动所有警卫，给朕把苏定方揪出来，朕要亲自审问他。我心中莫名一动，灵魂随着那对奉命出宫的警卫飘出皇宫，掠过京城高低错落的屋脊瓦舍，最终在京郊一处隐蔽猎户木屋外停下。听到了里面传来的压抑呜咽与浓烈的刺鼻的酒气弥漫在空气中。警卫训练有素的破门而入，木门发出不堪重负的呻吟与断裂声。只见苏定方瘫坐在地，背靠冰冷土墙，身边散落着7、8个空酒坛。他头发散乱，昔日威严的将军服皱巴巴裹在身上，双眼赤红，布满血丝，手中紧紧攥着一个绣着玉兰却被泥土酒渍玷污的香囊。我的旧物，婉意是我没用，我对不起你。他醉醺醺的反复喃喃自语，声音充满了无尽的痛苦与悔恨，像个迷途难返的脆弱孩童。影卫面无表情，上前一左一右将他从地上架起，动作干脆利落。苏定方几乎没有任何反抗，任由他们拖拽着押送回皇宫大殿。当浑身酒气、神志不清、狼狈不堪的苏定方被拖到御前时，萧景渊的脸色已经阴沉到极致，混合着震怒、失望与冰冷的杀意。苏定方，你可知罪？朕要你亲口说出你的罪行。苏定方被这雷霆怒喝震得清醒几分，挣扎着想要跪稳身体。他抬起布满血丝的眼睛，看了看盛怒的帝王，又看了看面无人色的妹妹，脸上露出一抹惨然笑容，带着一种万念俱灰的解脱与决绝。罪臣知罪，擅离职守，按律当斩，罪臣无话可说。他深吸一口气，仿佛用尽全身力气，目光决绝地看向萧景渊，一字一句清晰说道：但罪臣还有一罪更大更不可饶恕，那便是明知皇后欲加害陈妃，却因骨肉私心，因家族声誉，选择了可耻的沉默与包庇。罪臣枉为人臣，枉为兄长。
今日愿以残命揭发皇后苏云长祭坛纵火之罪。苏云长如同被惊雷狠狠劈中，浑身巨震，脸上最后血色褪得干干净净。他尖叫着扑过去，长长指甲试图抓住兄长胳膊，声音尖锐，刺破耳膜。兄长，你疯了！你胡说什么？你是要逼死我要苏家万劫不复吗？苏定方猛地甩开他的手，力道之大让他踉跄后退数步，险些跌倒。他眼中是沉痛到极致的麻木，还有一种深切的失望与心痛。我没疯，云长，是你疯了。被嫉妒和权欲蒙蔽了心智良知，他的声音嘶哑，却带着奇异穿透力，回荡在寂静的大殿每个角落。那日你来找我，亲口对我说，陈婉意一死，父亲政敌便除，苏家地位稳固。你还给了我金银，让我打点军中，为你行事提供各种便利与掩护。他举起手中那赃污香囊，如同举起沉重无比的罪证与良心谴责。这香囊是我从火场边缘，从那焦黑灰烬里捡到的唯一一物了。萧景渊听着这一切，胸口剧烈起伏，呼吸变得粗重而压抑。他缓缓走下御阶，每一步都像是踩在碎裂冰面上，带着彻骨寒意。他停在瘫软在地的苏云长面前，居高临下的看着他，目光冰冷如刀。苏云长，人证物证俱在，你兄长亲口指认你，还有何话可说？苏云长瘫软在地，华丽宫装铺陈开来，像一朵骤然凋零的残花。他呆滞片刻，看着兄长决绝痛楚的脸，看着帝王冰冷刺骨的眼。突然仰天发出一阵凄厉而癫狂的大笑声，在殿宇间回荡，令人毛骨悚然。是我做的，都是我做的。我恨他，我恨陈婉意入骨。他猛地抬起头，眼中燃烧着疯狂的怨恨，与积压已久的嫉妒面目扭曲。恨他轻而易举得到我梦寐以求的一切，陛下的心永远只在他身上。我才是先帝钦点的太子正妃，我才是名正言顺的皇后，我才是。他猛地伸手指向萧景渊，指尖因激动而剧烈颤抖，声音尖锐刺耳。还有你，萧景渊，你心里何尝有过我？你娶我不过因先帝旨意。萧景渊闭了闭眼，再睁开时，里面已是一片荒芜的平静与决绝。所有的怒火、失望、痛心、难以置信，都在这一刻被彻底冻结封存。传朕旨意。他的声音不高，却带着绝对威严与最终裁决。废后苏氏心肠歹毒，残害妃嫔，构陷忠良，干预军政，罪无可赦。褫夺一切封号，废为庶人，打入冷宫最深咸霜殿，非死不得出。罪臣苏定方身为边关主将，战时擅离职守，包庇逆罪，本应处斩。念其最终悔悟，揭发首恶，且往日战功革除所有官职，贬为庶民流放。处置完，苏家兄妹喧嚣的殿内陷入死寂，只剩下众人压抑的呼吸声。萧景渊独自站在空旷大殿中央，夕阳血色余晖透过高高窗棂，将他孤寂挺拔的身影拉得极长，投射在光洁的金砖地面之上。陈公公小心翼翼地靠近，声音带着敬畏与一丝不易察觉的担忧。陛下逆党已成，可陈妃娘娘下落不明，空关之谜未解这。萧景渊望着殿外逐渐沉落的夕阳，那血色映在他深邃的眼底。他眼中那丝微弱的火苗再次摇曳起来，带着近乎偏执的渴望。空关意味着他可能不在里面，意味着他或许真的还活着，对吗？他喃喃低语，像是问陈公公，又像是问自己。那不肯熄灭的希望，这个推断如同在无尽黑暗中点燃了一盏孤灯，虽然微弱，却指明了方向。萧景渊几乎是以一种疯狂的不计代价的姿态，投入新一轮周密搜寻。他动用了皇室最隐秘、直接听命于皇帝本人的暗卫力量与各处暗桩，悬赏的金额高到足以让任何平民一夜暴富，让任何官员心动冒险。搜寻范围不再局限于京城，而是以焦黑祭坛为中心，向整个北境辐射，重点排查所有医馆、药铺、驿道、关卡，以及远离城镇的偏僻村落与山野。而我这缕无处依托、茫然四顾的游魂，只能被动地跟随在他身边，看着他因为这一线虚无缥缈的希望而重新振作，眼底焕发出光彩。也看着他因一次次查无此人未有发现的回报，而光芒逐渐暗淡，身形日益消瘦，沉默的时间越来越长，时常对着旧物或风景出神。一个万籁俱寂的深夜，他再次挥退了所有随侍的内侍与宫女，独自一人踏入了我生前居住，如今已空置许久的陈妃宫殿。这里的一切都被精心保持着原样，仿佛时间凝固，等待主人归来。梳妆台上我用过的胭脂、水粉、珠钗首饰依旧按习惯摆放整齐。那柄他赠我的触手温润的羊脂玉梳，安静躺在锦垫上，残留着青丝。他伸出修长却因疲惫微颤的手指，极其轻柔地抚过那冰凉梳齿，动作小心翼翼，仿佛在触碰一个易碎的梦，一个随时惊醒的幻影。沙哑的声音在寂静的能听到心跳的宫殿里低低回荡，充满思念。婉意，你若真的还活着，若那场大火未能夺走你，他的声音哽咽了一下，你此刻身在何方？为何不回到朕的身边？就在他语声艰涩，几乎难以继续之时，窗外传来一声极轻微响动，如同深秋最后一片落叶悄然触地，细微的几乎让人以为是错觉。
一道几乎与浓稠夜色完全融为一体的黑影，如同鬼魅般滑入殿内，动作迅捷如电，落地无声，显示出极高身手与严格训练。他单膝跪地，姿态恭谨，头微微低下，声音平稳而清晰。陛下，北境有讯目标已经锁定在落云村，但情况有些特殊。萧景渊猛地转身，眼中那近乎熄灭的光焰骤然爆发出灼人亮光，连日来的憔悴与沉寂仿佛被这一句话瞬间驱散，他气息变得急切，说：“他在哪里？立刻告诉朕他的具体情况。”暗卫抬起头，即便在昏暗光线下，也能感受到他语气中的凝重。根据数个线索交叉印证及当地暗桩反复确认，目标在落云村，但是目标头部曾受重创记忆全失，被村民称为阿旺以采药为生。我的灵魂剧烈震颤起来，仿佛被一道无形的闪电狠狠击中。这信息如同惊涛骇浪，猛烈冲击着我虚无的意识，带来前所未有震荡。我还活着，我真的还活着。那场吞噬一切的烈火，我竟然侥幸逃脱了。阿旺遗忘了一切，这就是我现在的名字与生存状态吗？萧景渊在短暂极致震惊之后，脸上掠过难以置信、狂喜、心痛等复杂情绪，几乎是没有任何犹豫，他立刻沉声下令，声音因激动而带着破音：“备马，挑选一队最精锐的影卫随行，朕要即刻出发前往北境。陛下此刻夜深路险，北境路途遥远，是否等天明再？”内侍试图劝阻，即刻。萧景渊斩钉截铁打断，眼中是不容置疑的决绝与急切。朕一刻也等不了，立刻去准备最快马匹与必要行装。经过3天3夜几乎不眠不休的疾驰，穿越了崎岖山路与荒凉戈壁，风尘仆仆的一行人终于在那个隐藏在群山褶皱里的落云村外勒马。根据先期抵达的暗卫指引，萧景渊利落下马，拒绝了影卫的跟随，独自迈着略显疲惫却异常坚定的步伐，走向村边那条清澈溪流。一个穿着粗布麻衣、身形单薄纤细的女子，正背对着他蹲在溪边，用力捶打着手中衣物，木杵起落间溅起细小的透明水花。那熟悉的背影，即使隔着距离衣着朴素，也让他瞬间屏住呼吸，心脏狂跳起来，几乎要撞出胸腔，带来一阵阵尖锐的疼痛与期待。他一步步走近，脚步沉重又刻意放得轻缓，怕惊扰了眼前安宁。溪水潺潺的流动声掩盖了他略显凌乱的脚步声与急促呼吸。婉意，他终于忍不住那个在心底辗转千百遍的名字，带着无尽思念与沙哑破碎的音调，从他干涩的唇间艰难溢出。那女子的动作，一顿捶打衣物的手停在半空，她缓缓地回过头来，明亮阳光毫无遮挡地照在她脸上，清晰勾勒出那熟悉的眉眼轮廓。只是皮肤因常年劳作而略显粗糙，带着健康的蜜色与风霜痕迹。尤其是那双眼睛里面盛满了全然陌生的茫然与一丝被打扰的警惕。你是谁？他站起身，下意识后退半步，手中紧握捣衣木杵，目光快速扫过他身后那些牵马而立、气势不凡的随从，带着防备。萧景渊眼中的狂喜与激动如同被冰水浇灭，只剩下尖锐的痛楚。他上前一步，想握住那双可能布满宝茧的手，却被他敏捷躲开。回京的路途因此变得格外漫长，而又充满了小心翼翼的氛围。萧景渊彻底放下了所有帝王的威仪与架子，极尽耐心与温柔。他不再急切地反复追问过去，试图强行唤醒那些被尘封的记忆，而是像一个最耐心温柔的讲述者，每日利用行路间隙温声描述。他说起我们幼时在繁花似锦的御花园里的初次相遇与嬉戏，说起我们少年时偷偷溜出皇宫，直到那日车驾缓缓行至京城郊外，远处那座焦黑祭坛映入眼帘。就在目光接触的刹那，一股撕心裂肺的剧痛猛地从心脏炸开。我猛地捂住胸口，痛得瞬间弯下腰去，额头冷汗涔涔，脸色煞白。无数混乱恐怖灼热的画面碎片疯狂地冲撞着我的脑海，冲天而起的熊熊烈焰，扭曲翻滚的热浪，舔舐肌肤的毁灭剧痛，浓烟呛入咽喉的绝望窒息。台下那些或麻木或惊恐的冷漠面孔，还有苏云长站在安全距离外，那张在火光映照下扭曲狰狞的脸庞。啊！我无法控制地发出凄厉尖叫，整个人蜷缩起来，剧烈的头痛与心脏绞痛交织在一起，几乎让我当场晕厥过去。泪水如同决堤洪水汹涌而出，瞬间模糊了所有视线与意识。火，好大的火！他要烧死我！苏云长，是他，就是他！萧景渊脸色骤变，想也不想的，瞬间从马车上一跃而下，冲到我面前，将浑身剧烈颤抖、情绪彻底崩溃、痛哭失声的我死死搂进怀里。他的手臂是那样用力紧的，几乎让我窒息，他的身体也在微微发抖，声音里充满了后怕铺天盖地的愧疚与失而复得后深刻的恐惧。想起来了，你想起来了，婉意，对不起，是我的错，都是我的错。他的声音哽咽破碎，是我没有护住你，让你受了这样的苦，对不起。我在他坚实熟悉的怀抱中痛哭失声，仿佛要宣泄所有恐惧委屈。许久之后，激动情绪才慢慢平复下来，只剩下细微的抽噎与颤抖。
我抬起头，泪眼朦胧看着他布满血丝的眼睛，消瘦的面颊与悔恨，心中百感交集，最终化作一声悠长复杂的叹息，伸手轻抚他眉头。步景渊，不全是你的错，是苏云长处心积虑，算计太深。我的声音还带着哭后的沙哑，而我们太自信，低估了人心险恶。回宫之后，萧景渊以雷霆万钧之势，重新彻查祭祀一案真相大白，苏云长被赐白绫于冷宫中了结其充满嫉妒与算计的一生。苏定方被革除所有功名，贬为庶民，流放苦寒边陲，永世不得入仕。我父亲陈明远、陈渊德雪官复原职，而我和萧景渊在经历生死离别。曾经年少单纯炽热如火的爱恋，如同被烈火淬炼过的真金，洗去了浮华与轻信，沉淀下更为厚重的信任、深刻的理解与珍惜。那份失而复得、跨越了生死界限的爱，在伤痕与原谅之中，如同历经寒冬的梅树，在温暖阳光下绽放出更加坚韧芬芳的花朵。